大海，你别嘎了，这哪来的呀？还那个山东那粉丝给你邮过来的，你这把还整的加急顺风呢。这是铁粉啊，这是。我生平就怕两样东西，一个蜘蛛，一个蛇。那这啥蜘蛛这么大呢？我瞅着害怕。老规矩，收拾收拾，整了。哎呀妈呀！我琢磨半天啊，我不知道怎么吃，但还是老样子吧，油锅之下众生平等吧。哎呀妈呀！哎呀！哎呀，好甜呐！哎，我给你俩下完了，还挺香啊。那句话怎么说？蜘蛛呀蜘蛛，你莫怪，你是人间一道菜。大海看见你就开心。老铁啊，我也不知道好没好啊，反正要么差不多了，出锅。哎呀，不知道怎么吃啊，撒点烧料吧。我感觉能行啊，来这个。哎不，还刚吃啊！谁知道了？哎，真香啊，老妹儿啊，香吗？香。老规矩啊，咱先爆他个头。嘎嘣脆呀！有肉啊，你看这肉还很细嫩呢。哎，咱头吃完了，看看他肚子里是啥啊？哎呀，我感觉他肚子里好像是黄啊。好吃。这点虫子是给你吃服了。哎呀，美味。哎，我接不哥一天，这个好玩意儿他都不吃。啥呀，他也不是，那多好啊！那嘎嘣脆。感谢这粉丝啊，给我送来这么些好吃的啊。